经业的时候呢，耶稣基督的祝福没有超过就业和犹太教传统性的祝福，比如他为孩子祝福啦，他有掰饼祝福啦，以及他离别的时候举手为他们祝福。所以在新约里，耶稣的登山宝训以众人论福，其中的讲到八福呢，最具具体表现祝福的意义。从其中可知道神国里面祝福以及神的义、平安、喜乐的特征。新约的祝福不但是遇见耶稣基督而已，也包含了接受圣灵所带领的生活。我们来看耶稣所教导的祝福。第一，耶稣说虚心的人有福了，有什么福呢？得天国的福。人心啊，我们人心还没有遇见耶稣之前呢，我们被世界所充满，一个是心里面被世界所充满的人，没有地方给天国。即使就是他心里面充满人本主义、骄傲、爱世界的心，所以天国没有办法接近他们。第二，耶稣说哀恸的人有福了，有什么福呢？得安慰的福。我们为罪哀恸并认罪悔改的人，就会得到救赎和圣灵极大的安慰。哎，如果我们能够察觉审觉自己的不足、人格上的欠缺、生活上的贫穷而感到哀恸时，会带来极大的发展和丰裕的祝福。耶稣也讲温柔的人有福了，为什么温柔的人有福？因为他能够承受地土的祝福。一个温和而良善的人在这世界上必承受丰盛和平凡的和平的生活。我们讲啊，华人有讲一句话，有理能走天下，无理寸步难行。有理嘛嘛是你的世界咯，无理你一步唔袂行。我跟华人讲啊，特别我要跟你讲的是，圣经的话反而是这样说：如果你温柔，你就得到天下。你用温柔，你和气气温温柔的，不是要找人麻烦。你就算你有理，可是你温和的跟人家讲，人家接受，人家让你。所以圣经告诉我们，温柔的人有福，不一定要用武力的，不一定要用拳头的。好像以前牧师还不认识主，什么东西都用武力、用拳头来解决，很多事情不用武力和拳头可以解决的。阿们。还有耶稣讲什么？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了。为什么呢？他们得享饱足的福。人类的生活上如果没有义，这个义的字啊，就没有幸福。我保证你，如果你生活上，你生命当中没有神的义，你没有得到祝福，没有幸福。义是生活上的盐啊，食物如果没有放盐呢，就没有味道。如果你生活上没有盐、没有义的话，你的生活就没有味道。同样的，人失去了义，不法的事就很多了，真幸福就很难得到。唯有在耶稣基督因信称义，才能够享有平安和幸福，并且得着饱足。可以饱足啊，不只是贪吃。哎呀，你听华人讲，哎呀，我无啦，贪两堆吃，贪吃。但我甲讲，哇，你贪两堆吃真济，我贪一堆吃了喽。啊，讲笑啊。所以，上帝要你的得到的福，不是贪吃。上帝说要你得到饱足，你知道什么叫饱足哦？吃了一年半年的钱，哎呦，白吃了。人要痛苦，人也无白吃，痛苦。人吃半年的钱，痛苦，这叫饱足。第五，耶稣说怜悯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也一样会得怜悯。神如果用律法来看我们，我们永远只有死亡而已。但是他以怜悯来看我们，所以我们才能够蒙恩救赎。怜悯不但能够医治你自己，当你怜悯别人的时候，你也在医治别人，同时也在医治自己。如果你不怜悯人呢，你一直有这边伤的，那你看，因为你有伤嘛，以前你就用这个伤来去指别人啊，他也是一样做同样的错。所以说怜悯，怜悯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得到怜悯。然后再继续看下去，
然后耶稣说清心的人有福了，清心的人有福了，得意见神的福。神不是让人研究我研究看有没有错，看耶稣有没有讲错，看圣经有没有错，不是的，乃是叫人蒙启示和受人敬拜的对象。当我们除去我们心里面的贪婪、贪心、骄傲和罪念的时候呢，就会使我们看见不是让我们研究的神，我们会看到耶稣是我们敬拜和赞美的神。阿们，阿们啊。第七，圣经讲什么？耶稣说死人和睦的人有福了。有人是做家居楼的，有人是用晒无拉无草，有人是做水楼的，无属于做回做，人是大树化小树，小树化无树的，有人是做水楼树噶，小树做大啊啊，还过大，大树还不噶大，还未解决嘞。我唔知你是咩人啦，但系圣经讲，耶稣说死人和睦的人有福了。想讲，人人把了 James 独立的情形，想哇，伊个出租家最多真啊多，但咪杨讲好，杨讲我往买乱，往买乱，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，不要紧 ，Brother James， 上帝呢叫好路诶，上帝已经祝福你了，因为上帝啊，圣经耶稣说，你必称为神儿子的福 ，You shall be called the sons of God。魔鬼啊，过去啊，常常使我们与神和人与人之间发生矛盾，发生不和睦，道路经也是这样。但是耶稣基督以和平的使者的身份来到这世界上，我们接受耶稣之后所要做的事就是追求和睦，带来和平，麦乱我们能够鸟哦。有时候我们华人为什么会有很大的福气？因为我们华人的祖先说有鸟有鸟有两个有好，所以有时候我们鸟狼不是输的嘛，鸟狼不是给波的，因为我们是一个有福的人，有两个有好。阿们。所以最后一个啊，耶稣讲了八福，耶稣讲什么？为义受逼迫的得天国的福。所以今天你信耶稣，无假如讲是满路的玫瑰花，红插秋出了，无烦无恼安尼行，上帝没有答应你这样。上帝说，如果你为主受辱骂、被挨打、被患难，你没有错的，被困苦，但从此还要以此为乐，你将来的赏赐是大的。为什么要改写？如改写而如坎坷如这。那是你无做，你为主受苦，为主流目屎，为主予人骂，为主予人批烂啊！捌拄着，我嘛是予人批过，啊，气气呢嘛无半项诶！我硬让气，予人批过我诶面了，啊，代表紧气气，咱个面就袂够硬硬，安款变烂去，啊，毋是刘德华变啊无相加歹看去，袂，你个是安尼款缘投，你嘛是安尼款水，袂要紧呢。啊，有时讲啊，被人骂，被人推敲呢，你就觉得很难过。耶稣钉在十字架上，流下最后一滴血，连声都没有出。所以兄弟妹，学习为义受逼迫的，他要得到天国的福，他将来的赏赐是大的。麦顿要点头啊，有些人呢是哇，哎呀，俺做那厨想帮过那多，啊，看看隔壁，牧师那厨啊。出来，安怎你看？应该别受苦咯，是吗？所以为义受逼迫，你是有福的，阿门。所以我们接下来看。